知道为什么我帮你煮饭都不加盐巴吗？为什么？因为爱你无需多言。我这个人做事其实都10秒9稳，差你一点。不止电下去有了。这样够了吗？录什么节目？我们玩娱乐最有名的就是电笔了。他真的会电哦，你按一下就知道啦。我帮你按，我帮你按。哇！哈，真的有，没感觉？那沈俊也来一下。其实是我真的有很勉强的忍住了，因为其实。陪你逛街，怎么逛就都不会散。载着你脚印沙滩，生日号码的航班，什么都愿意为你，为你，为你，为你而放下恐惧，直到失去力气，直到我有了你。我不仅不仅需要你的声音，需要你的呼吸，我只想喜欢你明明生气，却假装丝毫都不会在意，喜欢和你从晚上聊到认真到生气，那么靠近你，偷偷想起你，说到现在你是不是有点动心？不错，唱歌的喝酒，喝酒的唱。